我的世界你虽一直是主角，可在你的世界我始终是过客，即便一千次想要放弃，一千零一次会不舍的，我也会努力的放下你，放下一个深爱的你。关于你我也不会再想起，因为我永远都不会忘记，当初喜欢你是我做过最美好的事情，如今喜欢你却也只能到这里。你转身的那一刻，此生或许已是陌路，纵然从前多么的思念，现在也要松开你的手，或许时间会带走这一切，包括还爱着你的我。我赢了所有人，却还是输了你。那一场似水年华，你只能去偶尔回忆，像你的世界我仍孤身一人，有多少牵肠挂肚还是变成了不敢去打扰。当然时光会让我知道，有些东西一旦弄丢了，便再也无处寻你。本以为你会是我的太阳，终生围着你转，却不成想你是我握不住的流沙，风一吹就散落了一地，那时的我们是有多好。可如今连声问候都是多情的打扰，不会再相信什么不离不弃，因为最后还是我一个人孤单的走。或许曾经你还是我的倾尽所有的执着，现在你也只是我看不到的一场烟火。关于你，从此我也不会再问津了，再见了曾经爱过的你，从今以后望你爱望我好，各自都好，夜勿念勿扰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